外孙子回来高兴，快吃吧。开饭了，老铁。开饭了。嗯，下肉，大佬。下肉，下肉。看热闹呢，吃饭呢。开心了，光顾开心去了。哎呀，太大了。回家了，他给我录一下。我妈还忙活呢，和我们做饭呢。四个八碗的了，一大桌子菜，还有好几个菜没上呢，那跟过年似的。我们先吃了。大佬这块肉没，到现在没吃到嘴的。大佬吃的慢，鼓着。夹块肉吃。嗯。嗯，怎么样？谁说了，把好吃的都把肉都留给你。那太好了。啃苞米，你当晚上大佬啃苞米。我大佬那牙，我大佬就两颗牙啃苞米。